大家好。前几天在网络上呢，一度是热传说胡锦涛病危啊，甚至还传出说他的家人有怎么地了，就是很多细节。我在当时曾经就和大家有讨论过，就是我说这是空穴来风的可能性比较大。那么在今天呢，央视就放出来了一个比较敏感的画面，就是胡锦涛的儿子胡海峰啊，他出来公开露面了，而且呢还是在一个特别敏感的地方。就显示说胡锦涛病危这个说法呢，恐怕是值得我们要比较谨慎的对待的。还有就是甘肃天水这个血铅风暴啊，在这个风暴它已经蔓延到了上海医院去了。那么在今天呢，甘肃省就出来宣布说，他们要提及成立一个省委省政府的调查组，因为在此之前是天水当地市政府是吧，他们成立了调查组。那么为什么上海是吧，远在千里之外，他怎么会卷入到这场风暴之中？还有这个省级的调查组，他们会否得出不同的结论呢？还有川普，我们看到在沉寂了2个多月以后呢，在这2天是连续的放出他的关税的大招。到今天为止啊，他们已经是连续发布了4批的这个关税的名单啊，也就是说第2轮这个关税世界大战可以说就此战火重燃了。而税率最高的，可能大家都有点意外是吧？首当其冲就是刚刚才过了一把金砖国家东道主的瘾，就是巴西。但是呢，其实这一轮的大战呢，我觉得川普啊，他在欧洲的身上是拔得了一个头筹，而他真正面临的阻力呢，恐怕会是来自于这个盟友的国家啊。今天是美东时间7月12号，欢迎大家来到晋远开讲啊，我是唐晋远。我们先和大家来说一说中共时局现在最敏感的这个话题，就是胡锦涛的生死。因为根据党媒新华社的报道呢，说在7月7号到9号，大家注意这个时间比较重要。说中共的第10次全国对口支援新疆工作会议呢，在这个新疆和田举行。那么中共全国的政协主席王沪宁是有出席的，是统战部部长李干杰来主持了这个会议。然后这个官媒报道呢，他并没有列出说出席这个会议啊，究竟对我哪些人，就没有这个名单。但是在7月9号，就是中共的央视新闻联播的画面就显示出来，李干杰在台上做这个会议总结讲话的时候呢，胡锦涛的儿子，也就是民政部的副部长胡海峰，他赫然显示在座，他就坐在这个主席台的下面。在这个镜头中啊，胡海峰当时是正在低头啊，做很认真的样子在看文件，而且当这个镜头扫描到这儿的时候，还特意的在胡海峰的身上停留了3秒钟。就是看起来说胡海峰他的表情是比较淡定轻松，甚至可以说是比较休闲的，是吧？并没有说出现明显的焦虑不安的这种神情啊。那么胡海峰他为什么特别的受关注呢？是因为他现在呢，事实上已经成为外界在观察胡锦涛乃至整个团派动向的一个重要的风向标了。因为在前几天嘛，这个海外在 X 平台上面是突然传出来说啊，胡锦涛病危了，胡锦涛的什么儿媳妇啦、什么孙子等等都从上海赶到北京去了，甚至说这个胡锦涛已经进入弥留之际了，所以他的家人都在这个北京的301医院集中。然后这个胡海峰呢，特别提到说他是白天上班，然后下了班就赶快跑到医院去守候他的父亲等等，是吧？就说的是这个活灵活现的。而且呢，在当时就是海外的时评人士蒋网正，其实也就是我跟大家提到那位尹科是吧？这位先生，他在7月8号有出来再次的爆料，他说在7月6号的时候，当时蔡奇趁着胡锦涛意识清醒的时候，还拉上了胡海峰进行密谈。到了7月7号的上午，说国务院的参事室的党组书记主任邹晓东和中组部长石泰峰，他们2个人都有到301医院去和胡锦涛以及胡海峰他们父子俩都有进行密谈，好像意思是不是有一些身后事要交代了等等。但是呢，其实我们现在从这个央视的新闻画面来看，就是胡海峰啊，他这种神情悠闲啊，他在新疆在开会，而且他的时间刚好就是覆盖了7月7号到9号这个区段，似乎就是说不太可能说这个胡海峰他同时在北京和这个石泰峰密谈之后，然后立马又飞到新疆去这么开会，是吧？甚至说他白天上班，说下班以后就到医院去陪护啊等等。那看起来就是可能性就比较小了。也就是说呢，有关这个胡锦涛病危的这个传言，现在看起来我们是需要非常谨慎的做进一步的观察，非常谨慎的来看待这样一个爆料的。因为在昨天我们才和大家其实有讨论过，就是尹科他的爆料呢，在过去的确是有准确的，但是也有不准的啊。我倒不认为说他是在故意的造假了，而是因为他的消息源的不同。
因为很多的不同的消息源，或者说一些消息源，他们出于自己的目的，他可能会造成这种信息的误导和偏差。就像这个蔡胜坤先生是吧？他也有这个爆料，也有准确的，比如说他报这个何卫东出事啊等等，当然也有不太靠谱的，比如说他报说什么习明泽，要这个出山要从政是吧？其实就说这些爆料你怎么看待它呢？它其实是取决于这种消息源它的派系，包括它的政治动机。那么现在我们看到说他出来散播这个胡锦涛病危的消息呢，他毫无疑问对习近平是比较有利的了就像说有这个消息源出来散播说这个习明泽要入职最高决策层是吧，甚至可能要来接班，这个消息是一样的，他的目的都是想要显示说习近平现在的地位是稳固的习近平在和反西派的争斗之中，你看他依然是占据上风的，依然是他说了算等等是吧，他就是想要营造这么一种氛围。但是呢，这种消息在我看来，它一旦被证实为是虚假，其实它反而可能会让人看到，就是习近平他的真实地位与此是相反的。因为很简单一个道理嘛，如果说习近平呢真的是大权在握，他不需要释放这些假消息来给他撑场面，对吧？他只需要拿一点真正的东西出来，那大家都能够看得见嘛。那么胡锦涛这个人我们都知道，他其实是具有3重的敏感性的，尤其是针对着习近平来说。第一个呢，胡锦涛他是前党魁他的政治分量和习近平可以说对等的。你说其他什么温家宝等等和习近平还差着一个级别，他可就是跟习近平完全对等。也就是说，他是反西派最重要的一张招牌，甚至可以说是一杆大旗第二个呢，就是大家都知道胡锦涛当初是邓小平隔代指定的接班人他是改革开放路线的一个代表。所以呢，而且他在任10年期间，这个中国的经济呢还是处于一种比较高速发展的这么一个阶段，就是说也是有成就的，是有成绩的。这个呢，对习近平在当前的这种合法性和在政绩的对比之上，胡锦涛毫无疑问是拥有一个巨大的优势的。第三个就是大家就知道20大是吧？这个会场，胡锦涛被习近平公开架出会场去，他就自动的成为反习势力的一个象征也就是说，胡锦涛任何在健康方面的问题，对反习派来说，可能都会造成一个沉重的打击。这个是我们看到的，就是为什么我说会有支持习近平力量人，他们可能主动会出来释放这样的信息。其实他是有目的的在打一场信息战。当然，只不过就目前来看，我觉得说，习近平派系他们打的这场信息战的效果是比较有限的。我们甚至都不排除说，也许不久的将来是吧，反西派可能立马又会有相应的来反击的动作，可能又会释放一些消息出来说，你看习近平又不行了是吧？反正呢，中共高层的内斗，它虽然是在水面之下，但是有很多事儿，它一定会要反映到水面之上来，是吧？所以大家就不妨耐心跟着我们一起来进行一个观察。好的，接下来我们和大家就要说一说这个甘肃血签事件，是吧？它这个调查升级，这是最新的新闻。在今天呢，就是中共官方出来正式的宣布了，说甘肃省成立了叫做省委省政府调查组提级调查天水市麦集区培新幼儿园的这个血签异常的问题。这个调查组呢，它根据这个官方的说法，是由省委省政府主要负责人为组长，省的纪委监委、省的教育厅、省公安厅，还有省生态环境厅、省卫健委，以及说这个省市场监管局等等，所有这些部门全部都有参与，并且请生态环境部、国家卫健委等部委专家来参与。然后最后有这样一句话非常重要，说国务院食安办派出工作组指导督办食安办应当就是食品安全办公室的简称。但所以大家听听说，这个级别它名义上呢是叫做省级的调查组是吧？可能是省委书记是当这个组长，但是实际上它是一个国家级的。因为刚才大家提到了，说是由国务院的工作组派这个工作组来指导督办，大家注意这4个字就决定了说这个调查组的它的调查方向包括它的结论的最终可能都是由这个工作组他们来拍板的什么叫指导，什么叫督办，对吧？是他说了算的。所以这个模式呢，你会看到说它和当年这个铁链女那个事件是一模一样的，是吧？由于说这种社会舆论在猛烈的发酵，然后全民都来查案，是吧？全民都来追根究底的说挖掘，
这种势头非常大，他现在难以遏制了，所以呢，就只能够说由最高级别的调查组来一个所谓的一锤定音。当初铁链女那个案子不就是这样嘛，是吧？就是市一级的调查是摆不平了以后，最后来一个省一级的，最后一锤定音，这就是最终的答案了，不准在这个有任何的质疑了。那么这个事态它为什么会急剧的发酵呢？是因为这个事件它现在不仅说蔓延到了陕西的西安，它甚至波及到了上海去了。很多朋友会觉得奇怪，说上海隔得远隔千里，它为什么会和这个事件发生了这种瓜葛呢？我们在这儿呢就暂时是吧卖一个小小的关子，暂停一下。工商时间，先和朋友们来分享2个真实的故事，它其实都和一款在全球已经是帮助超过16万人改善了肺部健康的产品，就是这个韩国的扁康丸有密切的关系第一个故事呢是来自于秘鲁的张女士。他是这个新冠大流行之后呢，他在2024年就被诊断出有这种肺部的结节起初他是非常焦虑的，后来他就是服用这个扁康丸，才几周以后，他就发现他的症状是明显的减轻，比如说这种呼吸不畅等等。他再次去检查的时候，连医生都非常惊讶，说发现他的肺结节居然都消失了。然后包括他5岁的儿子呢，也是感染这个流感以后呢，他也给他服用这种扁康丸，也是短短几天之内就康复，是吧？症状一下就抑制住了，所以他也是觉得哇，这个特别好，因为对小孩子都非常安全嘛。第2位是来自于美国加州95岁的一位刘先生，他呢是长期受这种肺气肿的困扰大家知道说肺气肿那个是什么滋味是吧？整天他都得吸氧气的，就生活是非常痛苦的，生活质量非常低的。但是他服用这个扁康丸仅仅只是2周以后，他就发现说呼吸困难明显的得到缓解，持续的服用了10个月以后，他就已经可以不再依赖氧气机了所以他特别高兴特别来感谢这个扁康丸，说这是用多少钱都换不来的自由。那么这个扁康丸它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产品呢？它其实就是由韩国的名医徐孝熙他所研发的，其实已经有50多年的历史了。可能说比很多人的年龄都要大了，在全球已经有了这个16万例的这个临床的验证。它是专门针对这种肺部的一些顽固性的疾病包括这个肺部的结节啦、新冠的后遗症啦、鼻炎啦、哮喘啦，包括这个气管炎啦，或者是顽固性的皮肤炎、皮肤过敏等等，是吧？它是由20多种纯天然的草本精华用古法熬制而成的它的核心理念其实很简单，因为肺呢是5脏6腑之首当肺部你把它给清理干净了、畅通了，那么整个身体的免疫力它自然就会提升，你自己的免疫力就可以解决你自己身体很多的问题。当然有这方面需求，或者说有这方面这个好奇的朋友呢，你不妨点击我们视频下方的链接，或者说你可以直接的拨打一个客服的热线，就会有专家来回应您的任何的问题。好的，谢谢大家的支持